挑战一天，学习一个新技能。今天学的是燃气灶维修，一个视频教会你燃气灶的所有维修方法。如果说燃气灶打不着火，我们只需要找到这个中心火盖，把它取下来，用一根牙签给它疏通一下就好了。这样燃气灶打不着火的问题就解决了。燃气灶打火，松手就灭。出现这种情况，就是上面这个熄火保护层积碳太多了。我们用一张砂纸打磨一下就好了。火苗发黄发红，看上去火挺旺，但是没有劲儿，还容易熏黑锅底。我们只需要把火苗调到内圈火。我们把右边那个风门向左调节，中心的火苗变成蓝色以后，再调到外圈火。左边这个风门向左调节，当火苗都是蓝色，而且出火均匀就可以了。燃气灶的维修方法你学会了吗？学会点赞收藏起来吧。